那个耶。刚刚回去看一下台湾的国片《海角七号》，我还是觉得很热血，还是觉得很嗨，还是觉得很台。所以今天要表演一下《海角七号》的无恶不作。那刚晚上刚有约人家出来吃晚餐啊，约不出来怎么办？有没有人要出来面对？我知道在这边弹吉他。那今天这首歌一样，秉持着不练习的精神，我没有练习过这首歌。那等下表演理论上常理上会出错啊，没有出错的话就我今天比较 lucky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会靠热血来克服这首歌的那个难处的。耶、yeah!，就开始吧。收集夏天的热，穿越江幸福的河，像座吞大象的蛇，不自量力说真的，有何不可？我想写歌，当天晴空的地势干涸，我要为你倒尽狂热，当你疯狂让。世界知道你是我的，天气疯了，海水滚了，所以我要无恶不作，不要浪费每一刻快乐，当梦的天晴着之类的。像你这样的天使，该有翅膀和鼻子，该美丽中带着刺，该认真的属于我一次。空的地是干的，我要为你倒尽狂热，让你疯狂，让你渴，要让世界知道你是我的。世界末日就尽管来吧，我会继续无恶不作，不会浪费爱你的快乐。当梦的天醒着，要快乐。就是一个热血啊，虽然说还是出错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今天我们够热血，所以还算是过关吧之类的，自己说过关。